小的一个分享哦。那就刚刚其实在向我们介绍的过程当中，其实也介绍到学生的一个特殊性嘛，哈，就是可能有来自多元文化的一个环境。那等一下是不是可以稍微说明一下，就是说我们行动学习跟这个多元文化这个环境怎么样来做一个调和？就是说有没有办，就是说行动学习这边有没有来协助这些学生更容易进入学校的场域，或是他们更容易跟别人合作或学习的部分？这个部分可以稍微看看能不能谈一下。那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其实我们在看刚学校的资料里面，其实可以感受到学校其实是一个还蛮资源丰富的学校，因为我看到有蛮多就是像空拍机啊或像这样子的一个设备在齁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是说像这样子的一个学校文化里面，家长对这样子的这种创新教学模式的这个接受度如何？因为刚其实主任这边可能有分享到家长其实有热烈的参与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们如何跟家长建立一个共识，让家长能够知道你们在做些什么，然后家长对你们的实施的这些部分有没有什么样的评价或回馈？好，这是我的问题，谢谢。那我这边的话，首先想请问一下文雅那个沈校长啊，那在这个整个团队里面的话，那像您在领导团队的话，您扮演的角色大概是什么？然后有没有遇到什么问题，您怎么处理的？那另外第二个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活动内容非常的丰富哈，我蛮有意思的。但是等一下可以稍微再说明一下，说这个行动学习啊，怎么样是在教学的上面的过程的应用？因为我刚刚大家主要看到的大概是孩子们自己在操作的嘛，啊，那在教学这一部分可以稍微说明一下，谢谢。好，我这边有几个问题。第一个就是在这个团队的运作的一个方式哈，我们定期的那个 meeting 是什么时候，它的模式会是怎么样，然后成员有多少人，谁来主持，我们做哪些事情，然后去发展这个课程哈，可不可以再续名一下哈。那第二个部分是我想了解一下整个方案，如果说我们把平板这个东西抽离掉的话，有没有办法再执行这样的一个课程 ？OK， 那应该也就是说，平板它的角色、它的定位会是在哪里？好，那第三个部分是你刚有提到创新的课程还有创新的评量，我对创新的评量有一点比较吸引我哈。我们创新评量到底你指的是哪一些？可不可以再续名一下？好，以上三个问题，谢谢。好，那